昨天在岛上收获了不少营养价值极高的灵芝蟹，烹饪过后的灵芝蟹，那松散鲜美的口感着实令人回味。又在下海拍海龟时，意外发现一艘全身锈迹斑斑、被海水腐蚀殆尽的大轮船。昨天跟着海龟发现一个大雾起，但是由于太深了，我今天准备个大泡沫，继续下去看。走。一出来就发现一只类似于蝙蝠状的大鱼。哇，这么大！这到底是什么鱼啊？像蝙蝠一样。哇，味道太浓了。它以前肯定是海里面的霸主。既然生前是一方霸主，为了让它体面一些，我决定给它好好隐埋起来。再找来一些马鞍藤，这样子绑住它，就让我们更好的下去探索沉船了。走。当我再次来到大游轮下面，周围都是大把大把的绳子和破烂不堪的地笼，旁边还全都是海胆和小帝王蟹。一种萌生在心里的想法，既让我胆怯，又让我好奇。于是好奇还是战胜了胆怯，让我慢慢的往船舱游去。想探个究竟时，突然眼前出现一大块的红布，似乎在包裹着一个巨大的物体，心跳不停的在加速。这到底是什么？